不管是正总统、副总统候选人，都会被放大检视嘛。尤其现在被放大检视是民众党的吴欣颖嘛。你现在接受了当柯文哲副手之后，当然钱的问题就被大家谈很久。如果柯文哲你找他一定是为了钱，现在这财产申报出来嘛，存款633万，名下有6.6亿的房产。还记得柯文哲今天怎么讲吗？他说我找吴欣颖是因为他的专业啊，讲什么钱太庸俗了，对不对？哎，现在被查出来了，哎、欸。你拿人家24万啊？你不是说没有拿钱吗？柯文哲说：“哦，跟你讲，那个叫做职务捐啊，因为吴欣颖那时候替补了蔡壁如的位置嘛，是不是当这个委员之后有个叫职务捐的？没有哦，一查之后发现这个政治现金啊，是在这个还没有当这个立委之前呢、啊，就已经捐了哈24.4万。那到底是怎么样呢？好，陈志涵继续帮这个党主席来讲，他说：“哎呀，这个叫做个人的小额捐款啊，哈，好不好？就说我们没有收过星光集团的大笔政治现金，吴欣颖叫做小额捐款，意思就是说我不是收星光集团的，只有吴欣颖的，这金额很少嘛，24万多而已。那现在呢，光是政治现金这个问题，大家就已经吵非常久，光是捐款这件事情，大家吵很久，原因是因为大家觉得说，民众党是靠这个民众小额捐款、小额捐款、小额捐款。”那包括现在卓冠廷就直接讲，他认为说小额募款没了，原因是因为吴欣颖这么有钱啊，这个观感上面可能会差很多啦。我捐那100块，跟人家捐100万、捐1000万，我能比吗？那根本就不要捐了，会是这样吗？阿苗，你怎么看这些争议？这个选举当然会被放大检视啦，而且你以前把别人放得多大，别人就会把你放得多大，这个是公平的。Hey. 也就是说，过去柯文哲他主打超越蓝绿。就是比蓝绿更好嘛，他的主打垃圾不分蓝绿，说别人都垃圾嘛，所以你遇到事情的时候，你当然也不能说我跟那你以前口中的垃圾差不多而已啊，你一定要比他好。所以刚刚其实这一系列的事情讲下来，核心问题同样都只有一个，就是说柯文哲你有没有符合你自己过去以前讲过的标准？就像刚刚讲的蔡春仇跟蔡永德的问题，现在柯文哲会讲说，哎，那以前蔡永德是支持蔡英文哦。可是你要知道，蔡英文没有提名蔡永德或是蔡春仇做民进党的不分区啊，提名他们家做不分区是你家自己的党提的啊，是这个能相提并论吗？对不对？蔡英文的支持者有817万呢、欸，他没有提名817万个人都来当不分区吗？这个标准是不一样的，所以回过头来，人家还是要看说，你的白色力量是不是真的白色，还是说哦，其实你打开来里面跟蓝绿也差不多。因为如果你打开来里面跟蓝绿是差不多的话，人家就失去了盖给你的理由嘛。所以这个产品的特色是什么，市场的定位是什么，这要先讲清楚。包括说吴欣颖的这件事情，其实我讲哈，吴欣颖他是一个好人啦，在民众党里面学经历也是相对突出的啦，对不对？他的家世背景让他有良好的教养、良好的学经历，那甚至说跟民众党的一些有前科的干部相比，吴欣颖当然是相对干净的许多啊。所以他是柯文哲在没有 B 计划之下能找出的最好一张牌了，因为柯文哲没想过蓝白会打分手擂台杀得这么严重，所以他一时间他当然也没准备好副手是谁啊，那没准备好在党内左看右看，对不对？啊，黄国昌已经放去不分区了，黄珊珊也是啊，对，所以只能找出1/5黄国昌，就是吴欣颖嘛，因为他讲过啊，五个立委加起来才等于黄国昌一个人啊。好了，那找出这吴欣颖之后，其实柯文哲应该感谢他，因为要不是有他，他的副手还要开天窗呢，对不对？所以当然也不可能多去讲他什么。但问题是，吴欣颖身上背负着黄国昌今天形容说，星光集团是吴欣颖的负担呐。那我是觉得这负担可能很多小老百姓听不懂，为什么出生在这么有钱的家庭会是一种负担？很多小老百姓可能会说，他们也想要这个负担呐。但无论如何，这在政治上跟柯文哲强调平民、强调反财团、强调这个一般人庶民的这样子的感觉，就是有冲突的。一个房产就6.6亿了，你怎么样去强调说，哎，他懂庶民的疾苦？所以在这方面，未来这个柯营配必须要去处理这个形象跟人设冲突的问题。如果不把它处理掉的话，当然虽然吴欣颖是柯文哲手边最好的一张牌。但是他当然还是会损伤柯文哲本来的人设了。兵哥，你是怎么看？现在有人说这个小额捐款可能没有办法进来了。最主要的关键是说，是吴欣颖，就感觉大财团这种感觉，真的？那现在这些小额捐款还是会进来吗？
会啊，昨天不就证明给你看了吗？昨天可是那个是因为黄国昌的关系、啊。是，但是其实我觉得就是这样子。你虽然黄国昌号召之下就有这么多人进来，但是实际上你也可以看得出来，这不是单纯黄国昌一个人魅力。哦，黄国昌过去也有募过款啊，也没有到今天这种程度啊。所以我觉得，你说因为有一个吴欣盈就会阻挡让小额募款进不来，我个人是认为不至于会这样。那但是我是现在很纳闷的，就是小额募款的定义到底是什么？到底多少钱以下叫小额募款？因为24万算小额吗？他可能分两次或是三次、啊，还有分两次或三次。因为一个人的捐赠档就是10万，一般的一个人捐赠档是30，然后那个是一笔了，被他查到是一笔。对，因为他那个我不知道是一笔还是两笔，但这个对一般的定义来讲，他好像都不算是小额。我们一般印象中的小额，通常都是那种10000块以下这种东西，比较类似小额捐款这种东西。你说到几万甚至十几万，这种好像跟小额就比较无关。其实我觉得小额募款对柯文哲来讲应该不是问题，他真正的大问题是他要怎么样获得财团的支持，我觉得这才是问题。因为我们都知道总统选战，当然你看他一天就拿到1400万了，虽然我刚问过宜萱，宜萱说最后实际入账没那么多了，好像只能拿到500万上限嘛，是吧？你看一天500万哦，一天五百万，现在到选举结束多久？不到50天，对，所以他才2亿多万，哪有多少？你2亿多，你确定能够打到选战结束吗？你要知道，对国民两党来讲，这个动辄都是大概10几20亿以上起跳的。对，因为这是一个全国性的选战，所以我觉得他们要去伤脑筋，不是小额募款进不进得来，而是真正大的裁员怎么来。那以这个先天的限制，就变成民众党大概不会有一些大型的活动。那至于说，我觉得柯P自己的问题非常清楚，他就那个翠秋嘛。他就喜欢刁别人嘛，喜欢刁别人就人恒刁之啊，就是这样。这个回力标不是只会射向民进党、国民党，也会射向民众党。是，所以你不想再被回力标射中，一个最好的方法就是你不要射回力标，就这么简单而已。来，宜萱，来帮我们解密一下好，在黄国昌直播之后，你们总共收到多少？对，所以我先来说，就说因为这阵子以来呢，大家就是很希望能够做一些对民众党实质上的支持，所以。黄国昌昨天自己开直播，他发起了1人500哈，万人就有500万，那在短短的几个小时之内就达标。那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时间点在8点开始上线的时候呢，就有同时有1.1万人同时在线上哈。那到了9点的时候呢，也大概有9000人在线上。那现在有网友给我一个讯息是说，11点为什么又有1.4万人同时在线？这个时候是馆长也加入了在这个推播的过程。所以昨天除了要感谢国昌老师之外，也要感谢馆长哦，在帮我们做小额劝募的这个支持啦哈。那当然呢，大家刚兵哥讲说哈，这个小额募款到底24万到底算不算哈？其实昨天在我们的捐款里面呢，包含有2笔，就是单笔就有10万元，个人捐款单笔就有10万元的哈。所以其实我们要去讲的是说，这个都是市民百姓民众自己自发性的想要来做一个捐赠，给柯文哲给民众党一个支持。所以昨天其实一个晚上我们就创下了在我们的民众党的政治现金专户里面有500多万，然后柯文哲主席的呢是有拿到300万，所以总共加起来800多万，大概一个晚上就募到了800万。嗯、对，那至于说为什么这个民众党的官网为什么只能募500万？哈，这跟第三方支付相关哈，不然早就已经破表了。如果照你这样讲，其实昨天捐的算蛮多的啦，算800，但是你们现在的方式就只能这样一天一天过一周一周。所以我要讲的是，这个选战一直以来，它都是一场不对称作战。我刚刚一直在讲，就是说我们如何在有限的资源跟金源的状态之下呢，去打这场胜战。我相信它可以变成是一个历史，就是说我们想要让大家知道说，选举有时候也是不需要花这么多的钱。有没有可能我们做一个新的创新，是我们不要花这么耗费资源的方式，这么大的金钱的这个投资下去，能不能做一场选战？重磅消息，我们欢迎一把刷的播出时间要做更改了，原本是晚间10点，现在改到晚间9点，请观众朋友一定要多多支持我们欢迎一把刷。